盖子给它盖上。他们这么喜欢吃小笼包，我给他们多做一点放冰箱，放学的时候给他们蒸起来当早餐吃。哎，峰哥，你们也回来啦？妈妈，小笼包做好了吗？别人都闻到香味啦！哇，好香啊！我看一下熟了没啊？哇，熟了，这是。你们回来的正好，这笼先给你们吃了呗。峰哥，你来拿去吃先吧。好，那我先拿去吃。给我一个。哇，好香啊！看着好好吃。哇，来，快点！妈妈，太好吃了！但是我再来吃水胚。小笼包都还没吃完呢，那边又想着炸鸡腿啦。嗯，好，下次给你安排。